受过伤了，受伤的人，你应该跟王，你应该弄一首歌，就像当年有一首歌谁唱的来着，叫你怎么舍得我难过。王美元，我第一次认识王美念老师，那时候不熟啊，十几年啊，快二十年前了。嗯，那时候流行卡拉 OK。是的。然后他那时候刚分手，一个人。嗯。进去以后，我本来就不会唱歌，好多人啊，他就开始唱，这一首歌唱了二十多遍，哭的呀。什么？哎，你们会唱这首歌吗？来来来来来，一块儿，你是练歌是吧？对你的思念啊，会。你怎么舍得我难过？啊、来，会唱会唱，来，头记住。这个春波哥呢，我是心疼他。嗯，你们俩呢？他俩跟着起哄。对，哪起哄的？你我跟你讲，你心疼一下祁隆吧。你不要，祁隆也是。你不知道这孩子多不容易，我得这么说啊，我得这么说。如果是晚上没啥事的，我们仨个得好好喝一下。对对对，一块儿。对，这个祁隆老师呢，我其实认识他呢也就两年的时间，之前呢我不认识他，但是呢我们俩是网友。就那时候我直播的比较早，我一直播呢，有个人老给我送礼物，哎呀，我说这个人一看照片长得老帅了，呀，我说这，然后要音乐人祁隆，后来我跟他们说，我说这帅哥不错啊，特别帅，就一见，我说你是祁隆啊，我说你这批的也有点太狠了吧，不光是你说，我这比如说我直播唱歌也好，他们以前老是听我的声音，因为我这个人就是特别喜欢一个人在家创作。就是基本上节目我都没怎么参加过，大家都知道这个事情。对，歌呢是不是从我们节目开始的？对对，歌呢大家都知道，但是这个人呢，我第一不怎么爱接演出，第二呢也不爱上节目，就是我就想把这个音乐做好。一露面的时候呢，哎呀，这个人的声音和他的长相有点不符啊，就这么说。对，因为他跟我们还不一样，他其实是从泥土中长出来的。对的，他的家呢在这个山东比较贫困的地区。是的，是的，而且。您像您小的时候，您还能整把吉他，大学里边才摸的吉他，这个呢。而且你知道吗？快给我笑死了，他竟然大学本科是英语系毕业的，是啊。然后我说你给我说句英语，他一说我先笑喷了，山东话英语，山东英语。做提醒，一到那个大学以后，那个外教我啥听不明白。